大家好，有没有那么一刻，你在冬日里感觉喉咙干痒，咳嗽不停，想着怎么才能快速缓解一下？而这时脑海中是不是闪过了一个超级食疗法——烤橘子？是不是有点突然？但我敢打赌，你一定想过这个问题：烤橘子真的有用吗？它能治咳嗽吗？今天咱们就从这几个问题出发，深扒一下这个看似简单却充满魔力的小橘子的神奇功效。烤橘子，你是不是从未想过，它不只是简单的零食，还能帮你对抗干燥寒冷的冬季？今天咱们不仅要揭开烤橘子的神秘面纱，还要教你如何在家烤出最完美的橘子。它真的好吃吗？今天你会知道为什么这种看似不起眼的美食竟然能在冬天大行其道，成为大家的治愈小帮手。你肯定会疑惑，烤橘子能有什么魔法？毕竟它只不过是把橘子放在火里烤了几分钟，难道这就能给人带来健康好处吗？答案是当然能。虽然橘子是我们日常生活中随处可见的水果，但它的营养成分可一点不简单。橘子富含丰富的维生素 C、纤维素、天然糖分以及其他一些对身体有益的抗氧化物质。通过加热橘子，你能更好地吸收其中的挥发性油脂，同时这些成分也能更好地缓解你喉咙的干涩感，尤其适合在寒冷的冬季使用。烤橘子最突出的功效之一就是能起到舒缓喉咙、缓解咳嗽的作用。传统中医也有关于橘子的许多养生说法，尤其是橘子皮中的橙皮苷具有化痰止咳、调节咳嗽的功效。加热后的橘子更易被身体吸收，能迅速帮助缓解由于干燥引起的喉咙不适。而且烤橘子特别适合那些不喜欢单纯吃橘子的人，因为它经过加热后味道更浓郁，甜中带点微微的焦香，既能满足口感需求，又能调理身体，简直是冬季必备的健康小点心。好多人都觉得冬天咳嗽了，喝点温水，吃点止咳糖浆就行了。可是为什么咳嗽总是反反复复，没完没了呢？烤橘子是不是听起来有些神奇？它真能治咳嗽吗？答案是，烤橘子确实能缓解咳嗽，尤其是因寒冷或干燥引起的咳嗽。冬天寒气袭人，尤其是空调房内空气干燥，喉咙就特别容易发干、发痒，想咳嗽。而橘子中的天然植物成分和温热的气味能够帮助舒缓喉咙，促进痰液排出，减少咳嗽症状。而且你知道吗？烤橘子还能够帮助你恢复精力哦。它富含的天然糖分能够迅速为你补充能量，让你精神焕发。因此，当你感觉疲惫或身体不适时，不妨试试这道简单又健康的小食，或许能让你在寒冷的冬天瞬间恢复活力。听起来很棒，但我又不懂怎么做烤橘子，怕搞砸了怎么办？放心，这就是我今天要给你们的好处。烤橘子其实比你想象的简单，而且不需要任何复杂的食材或高端厨房设备，只需要一些新鲜的橘子，再加上烤箱，几分钟内你就能享受到这个暖心又疗愈的美食。做法一：传统烤橘子。一、选橘子。首先挑选几个新鲜的橘子，最好选择皮薄且表面没有伤痕的橘子。二、切割。用刀轻轻切开橘子的两端，避免切得太深，这样橘子在烤的时候更容易受热均匀。三、加热。将切好的橘子放入烤箱，温度控制在180摄氏度，烤约15到20分钟，表面微微发焦即可。四、食用。取出后稍微冷却，可以加些蜂蜜、桂花或者盐，提升风味。做法二：微波炉烤橘子。一、直接将橘子切开，放入微波炉适用的盘子中。二、选择微波炉中高温加热2至3分钟，橘子的皮会微微焦香，内部的汁液也变得更加浓烈。三、出炉后轻轻搅拌橘子里的汁液，享受美味的同时，也能更好的滋润喉咙。整个过程简单又快捷，根本不需要高超的烹饪技巧，只需一点耐心，你就能做出美味的烤橘子，舒缓咳嗽，增加能量，一举多得。虽然做烤橘子并不难，但如何把它做得恰到好处才是关键。温度和时间的掌握能决定烤橘子的口感。一、温度。建议烤箱温度保持在180摄氏度，这样能够让橘子表面稍微焦化，同时内部保持多汁。如果温度过高，橘子会烤得太干，失去其本应有的清甜滋味。如果温度太低，则可能导致橘子的香味释放不完全，吃起来有点生硬。二、
时间，烤制时间控制在15至20分钟，这段时间足以让橘子的果肉软化，释放出浓郁的香气。如果你喜欢口感更焦香，可以适当延长烤制时间，但记得注意观察橘子的状态，避免烤焦。你是不是在想，烤橘子究竟有多好吃？毕竟它就是把橘子放进烤箱烤一烤，难道真的能比生吃更美味吗？答案是绝对好吃。当橘子的甜味在烤制过程中被浓缩，焦香的味道与橘子的清新果香交织在一起，口感层次丰富。你可能从未尝试过这种食物搭配，但我敢保证，第一次品尝你一定会上瘾。好了，今天我们一起揭秘了烤橘子的多重好处，了解了它的神奇疗效，掌握了简单易行的做法。下次当你感到寒冷、喉咙干痒，或者只是想吃点新奇又美味的东西时，别忘了试试烤橘子。它不仅能帮你驱寒暖胃，还能在忙碌的生活中给你带来一份简单的治愈。祝订阅和点赞的朋友长生不老，永远不死，死了也能原地复活。爱你哟！